年没回国了，不少年了，换这儿一站呢，怎么样呢？瞧着诸位啊，都眼熟啊，这是似曾相识嘛，都像是我的亲人一样，那是不假哟。在这会儿怎么样？我虔诚的啊，向我的亲人们问候。啊，不过呢，啊，恐怕诸位瞧着我啊，都眼生，都不认识。不用说，您不认识我呀？怎么样？连我都不认识我了。你看看，这么会儿他傻了。不是，怎么连自己都不认识了？我离开那年20岁啊，如今65了，不少年了。拿我从前那相片跟现在这相片这么一对，这不是一个人呐。那变化太大了。有这么一句古诗，您就忘了？哪句啊？哪句啊？古诗哪句呀？少，他有这么一句。你要说什么呀？叫少小离孝少。哎，你别了，是不是那个少小离家老大回，乡音未改鬓发催？啊，这就是我教你那两句。哎，对，正用在我身上。不少年喽，这回啊啊，回国啊，不虚此行。你看，尤其在这边看见诸位相声先进哦，精湛的表演，您这是谦虚哟，实在值得学习哦。哎呀，这年轻的呢，还有真不认识的。您看，不过呢，老一辈的相声演员呢。啊，我还记得几位，怎么说？岁数不小了。有一位叫这个常连安的，您听说过没有？你说怎么那么巧合呀？哦，您跟我打听常连安先生，听说过吗？那是家父，你认识吗？我认识吗？我不认识他，我怎么出来的呀？你坐飞机出来的？对呀。你还坐飞机来着呢？哦，你也是常家人？那是我父亲。行了，我大哥是常狗分小我。我跟你说一说到一块儿去啊，我们俩人最要好。哎呦，您跟我父亲是要好的朋友，这我有点失敬啊。不用客气，失敬，不用客气。我们俩人呢啊，常常一块儿吃饭，在一块儿很默契，一块儿喝酒哦。一块儿听戏去，你瞧瞧，你不知道，我哪知道啊？我还小呢，可不是呢。那会儿你才也就是这么高吧？哎，对，我是辣头啊，你小辫也就这么高。你说清楚啊，你就这么高？哎，这么高。我们两个人呢，啊，最爱一块儿下棋。哎，这您算说对了，我爸爸是个棋迷，最爱下象棋。对，你爸爸棋高。不能那么说，可这北京天津一带说相声的啊，没有一个人吓得过你爸爸的。我爸爸经常看棋谱，可别遇上我。遇上您呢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哦，这么说吓不过您，那也不敢说，最早下个平手吧。哦，这么说您比我爸爸高上一筹。我想起来了啊，有一回呀，啊，你爸爸跟我下棋，是下的是难解难分呐。哎呦，哎呦，下着下着，这车马炮全拼光了，哟，两边的兵卒也没有了，那还下什么劲啊？哦，你爸爸那儿就剩下一颗象。哦，我爸爸的棋子吧，就剩了一个象。我这儿呢，嗯，就剩了一个士。哦，这很简单，和棋。我也说和了，平了。你爸爸不干呢，不乐意。嗯，不行不行，我爸爸是个倔脾气，他非要啊见个输赢不可。说怎么见输赢啊？你爸爸说了啊，咱们干脆士象过河。过士象过河，嗯，这听着都新鲜。这怎么下的呀？你爸爸红旗啊，这红象来怎么样？就飞过河来了，咔一下子哦，你爸爸
就向了我了。你看看，那我没法子，你怎么办呢？我拿起这事来啊，我自可就是你爸爸，就那个呀。你爸爸又像我啊，我又是你爸爸，这题就得这么像。你爸爸再像我，嗯，我再是你爸爸，我不是。你爸爸像我，我是你爸爸，你爸爸像我，我是你爸爸，也就功夫大了。后来你爸爸没留神，我把你爸爸这个像出去了，这回好了。怎么样？你爸爸不能像我了，我简直是你爸爸了，我是你爸爸。哎，怎么回事？这什么呀？你爸，这我刚听出来呀、啊。我说有你这么开玩笑的吗？干什么呀？啊，下棋吧，说。都不要张榜嘞。干什么这是？我请你呀、啊！啊，下馆子啊，下馆子，吃完下馆子，哎，吃完吃馆子，那下得去，给我灌饱了。我请你吃席，嗯，看席扎嘴。我听出来了，这位啊，言过其实，爱吹牛。你请我吃什么呀？啊？我请你吃啊啊，南北大菜，你看看，满汉全席。这位是一嘴失火，一张嘴就请我吃满汉全席，南北大菜。你不用说请啊，你就是把这个菜名你要说出来，就算你请了我了。你说不上来，瞧不起我不是？你请我吃南北大菜有什么呀？我说几样你听听。有豆腐脑吗？啊？这南北大菜满汉全席里头有蒸羊羔，有没有？这有蒸羊羔，这是我们中国的名菜。还有什么？蒸熊掌，有蒸鹿眼儿，嗯，烧花鸭，是烧雏鸡、烧子鹅、卤猪、卤鸭、酱鸡、腊肉、东坡小肚、晾肉香肠、这就什锦拼盘、熏鸡白肚、清蒸八宝猪、江米让鸭，多了。罐野鸡哦，罐鹌鹑是卤什锦、卤子鹅、山鸡、兔脯、菜蟒、银鱼、不胸蒸、哈爪、爆脆鸭腰、烩鸭丝、烩鸭条、青拌鸭丝、嫩白鳝、嫩黄鳝、豆豉鲶鱼、锅烧鲤鱼、锅烧鲶鱼、清蒸甲鱼、抓头鲤鱼、抓头对虾、软炸里脊、软炸鸡，可不少。什锦套餐还有麻酥鱼卷、溜干鸭、溜鱼肚、溜鱼脯、溜馅醋、溜肉片、炒银丝、烩鳗鱼、清蒸火腿、炒。白虾、炝青蛤、烤燕菜、炒虾仁、烩虾仁、烩海参、炒蹄子、过烧海参、过烧白菜、炸海鲜、炒田鸡、桂花翅子、清蒸翅子、炒飞禽、炸翅、炒排骨、清蒸鸭肉、过糖溜七里、拌鸡丝、拌肚丝、十斤豆腐、十斤炖爆了、鸭肠蟹、糟鱼、糟鱿鱼片、溜蟹肉、炒蟹肉、清拌蟹肉、白蒸南瓜、焖窝瓜、炒丝瓜、酿冬瓜、焖鸡掌、焖鸭掌、焖笋、炒茭白、茄尖、塞猪肉、鸭羹、蟹羹、三鲜木香。红丸子、白丸子、牛丸子、炸丸子、三鲜丸子、四喜丸子、鲜虾丸子、鱼脯丸子、鸽子丸子、四花丸子，一品肉、樱桃肉、马肉、红焖肉、黄焖肉、坛肉、胡肉、瘦肉、松肉、破肉、烧肉、烤肉、大肉、白肉、酱瘦肉、红肘子、白肘子、水晶肘子、蜜的肘子、酱豆腐肘子、扒肘子、肉块羊肉、涮羊肉、烤羊肉、清蒸羊肉、五香羊肉、包羊肉、酸菜鸭、包菜鸭、烩银丝、烩散蛋、牛排炸碎、三鲜鱼翅、栗子鸡、椒粉、活鲤鱼、板鸭、筒子鸡，好。